背着镜头摆出专业 pose， 穿着火辣的模特儿，后方摆拍不是赛车，而是大型农机具，人机同框，满满的视觉冲突感。今天的车比较大台，你有坐过吗？原本都是比速度的，今天是比高度的。对，那个最高可以到26米。是他们的服装就是比较像赛车舞，对，所以那大家好像以为我们可能是赛车女郎，然后过来就是这边站台。现场400台农业机械展，场中央的两位模特相当醒目，展示的不是奢华豪车，而是经典农用机具。来观展的民众以农民身份居多。今天见景刚好被。参考一下，对啊，我现在开的是这一台。哦，那买多少？这台我好像买200多。这些庞然大物的农机具，个个都是农民们的好帮手。像是这台要价700万，如同购买一台保时捷的印机，驾驶进入驾驶舱，宽广的座位宛如开车情境。一旁双萤幕配置，多功能操作扶手，甚至还能安装自动辅助驾驶。除了陆用的使用机具往空中发展，有民众会使用像这样的植保机，必要时会在空中执勤，能取代缺工问题，价格约50万。至于小朋友喜欢的挖土机，要价120万，有常常吊臂的电动高空作业车，宛如消防云梯车，这一台也要260万左右。农机具大进化，就连价格堪比名车、豪车等级，从地上开的到天上飞的都有。高价机具个个都可以称之农用好车。三立新闻廖怡德、张颖之、屈乐云云林报道。